头的各路狠人王者，最后一位直接生吞，连骨头都啃得一干二净。鸡头本来没多少人愿意吃，可在吃播博主眼里，这可是实打实的硬核美食。Later， 自己家养的公鸡头就是在这样插管。哇，这块太有了。公鸡头。大鸡头来吗？看你没手套哈，别嫌弃啊。脱骨大鸡头吃过吗？五香鸡头。
吃鸡头不吐骨头的有不少，但不吐鸡嘴的美食主播图图绝对是独一份，这吃法真的是一点都不浪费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